洗衣机坏了，就是以下几个问题，学会了自己也可以维修。洗衣机脱水的时候转筒的声音特别大，把这4个吊杆全部换掉就好了。洗衣机洗衣服的时候无力转不动，电机嗡嗡响，刚换这个电容就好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衣服甩不干，直接把这个皮带紧一下就好了。洗衣机一直排水，顺着排水管进来，把这个排水阀的盖子打开，把里面的堵塞物拿出来就好了。洗衣机不排水，把这个牵引器换掉就好了。